大家好，我是家电小王。今天一客户打电话跟我说，他家里面的空调插上电，外机就工作，而且内机蒸发器在接霜。带大家看一下这台空调到底什么地方出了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小王。我旁边有一台美的空调，客户反映这台美的空调只要插上电，外机就工作。刚才我在外机看了一下，外机就是压缩机工作了，外风机以及四通阀线圈都没有工作。现在空调的电源我已经插上，我们来看一下内机的蒸发器。大家看一下内机的蒸发器，内机的蒸发器接了一层厚厚的霜。碰见空调插上电，外机压缩机就工作。唯一考虑的一点就是内机电路板出了问题。现在我把空调内机给它拆开，空调的外壳我现在已经拆开，空调的电路板我现在已经给它抽出来了。因为这台空调是插上电，压缩机工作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把电路板上面压缩机继电器给它找出来。像这个就是压缩机的继电器，风机以及四通阀的继电器是在这个里面。风机和四通阀继电器我们不用考虑，这个是正常的。那我们重点就要考虑压缩机继电器是不是坏掉，还有是不是电路板有12伏供给这个继电器，引起继电器熄合。接下来我把这个空调给它插上电源，我们来看一下12伏有没有。如果这台空调压缩机继电器12伏有了，那说明是驱动电路出了问题。如果12伏没有，那说明就是压缩机继电器出了问题。我现在把空调给它插上电源，空调电源我现在给它插上去，电源已经插好。这个时候我们来量一下压缩机继电器12伏有没有。万用表我现在已经打到直流档20伏进行测量，这个就是压缩机继电器，它的12伏就是这两角。大家看一下我的万用表，没有12伏的电压，那说明电路板驱动电路是正常的。这个时候我们来重点考虑这个继电器是不是出了问题。我现在把空调电源给它拔掉，然后量一下继电器输入火线以及输出是不是导通的，也就量这两个角。万用表打到风鸣档进行测量，已开机，量这两角是不是导通。大家看一下，继电器属于导通的状态，在没有电的情况下，那说明就是因为这个压缩机继电器坏掉所引起，压缩机继电器触点吸合在一起所造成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电路板上面压缩机继电器给它更换掉，那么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。新的压缩机继电器我现在已经更换上去了，坏的压缩机继电器我现在已经取下来。接下来我们把空调通上电源，我们来看一下还有没有之前的故障现象。电源已经插好，我们听到一声滴答声，说明电路板已经工作。我们再手摸一下蒸发器，有没有冰的感觉？蒸发器是常温，也没有听到铜管里面有呲呲的声音。接下来我把空调给它打开，空调我现在已经打开，我们来测量压缩机继电器220伏的输出有没有。万用表打到交流档750伏进行测量，交流电压真有效值224伏，说明压缩机继电器已经把220伏的电压输送给压缩机了，压缩机现在已经工作。我手再摸一下蒸发器，蒸发器现在滚滚发热了，那说明这个空调插上电源，外机压缩机就工作，就是这个继电器出了问题。在多数情况下，如果空调插上电，外机压缩机就工作，多数情况下就是这个压缩机继电器触点粘合在一起所造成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压缩机继电器给它更换掉，那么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我这个视频能帮到大家，也希望大家喜欢。喜欢的话请点个关注、转发、评论。我是家电小王，再见。